新的学期刚开始，但是很多的高三学生都要来准备申请大学，但没有想到攸关他们升学的重要档案 e-portfolio， 也就是学习档案历程，因为委外厂商操作的错误，造成118所学校上万名的高中职学生上学期的学习档案通通遗失了。为了保护学生的权益，现在厂商积极抢救硬碟。 校门口车辆进进出出，似乎透露出不寻常的气氛。有关升大学的高中学习历程档案发生重大出包事故，因为委外厂商操作出错，全台都有高中职的学生档案资料遗失。我是有做备份啊，所以我觉得还好，有可能没有做备，对于没有做备份的同学会比较吃亏。你会不会担心？有一点。那你有没有补救的方法？ 应该就看学校之后怎么联络。据了解，是系统工程师在硬体维护的时候操作错误，才会造成部分档案的遗失。国外厂商因为模式设定错误，系统更新重开机，硬碟被还原，初估有118校上万名高中职生的档案资料遗失。然后请老师针对之前已经认证的部分先行退回，然后让学生可以重新去上网再去核对 他的一个上传资料，然后并且从9月4号之后的档案上传的档案会受到影响。发现疏失之后，目前厂商是全力抢救当中。根据群组上所发出的声明，已经重新设定硬碟，并且挂载，预估25号就可以完成。希望能够尽力抢救学生档案，不让学生权益受到任何影响。记者王小华桃园报道。 而另外这批学生也要来问问他们权益到底在哪里，因为在台北护理健康大学，他们启动了新的宿舍，但是呢，环境升级，当然住宿费也得跟着提高，住宿费从9800元直接翻倍，变成了19250元。原本想说多花钱，如果住的品质好一点，那也就没话说。可是没有想到这个新宿舍居然连洗衣机、脱水机通通都没有。 木质地板配上简约书桌，国立台北护理健康大学开学，新宿舍也启用，但却遭学生投诉，一学期要价近2万块钱的新宿舍，竟然连洗衣机都没装好。他说可以到另外一栋去洗，昨天说的，会不会很麻烦？还不知道，因为我还没有煮，我不知道我来的时候洗衣机来了没。看到就是有人拍那个照片。 就是宿舍的照片，学生抱怨连连，因为洗个衣服还得走到隔壁大楼，就连公共区域的走廊也只有5扇小窗，闷热的不通风。从上周起，这栋尔雅宿舍开放学生入住，但整栋大楼其实还在施工中，即使不谈环境，就连价格也比过去贵了1倍。19000好像有点太高了。这施工的进度还蛮赶的，所以可能有一些设备还没有放齐。学生们其实都有反映说，就是希望 学校赶快做处理。校方解释，宿舍想尽快让学生住，所以暂时有些设备都没有。而价格则是反映现在的行情。看看国北户附近学区的套房，一个月租金价格大约落在14000到16000块钱。而如果住宿舍，一学期近2万块钱，等于一个月不到5000元。然而，虽然宿舍比外面租金便宜，但却连基本设备都没装好，也难怪引发学生抱怨连连。这杜允之刘一璇他报道。